报废轮胎戳一戳，轻松入账3000多。卢比装进兜兜里，大人小孩乐呵呵。这条轮胎已经传承了一代又一代。别看胎纹已不在，但是巴铁老哥的手艺还在。为了能让车主安心的上路，只要轮廓还健在，它就必须不能坏。工具是一把凹形的剃刀，对象是一条报废的轮胎。只见师傅的双手稳如山，目光专注在轮胎的表面，靠着闪烁着锋利光芒的刀刃，一条条犹如原厂胎印的花纹便随着成型。而且不光切割的深度恰如其分，线条的走位也精准无比。如果不是因为客观的原因限制了他，那么他甚至都有可能成为一位画家。而长时间的重复一项工作，也早已让他达到了手眼合一的境界。不论轮胎磨损到何种程度，也不管胎冠的厚度还有多少，只需一眼，他便已经做到了心中有数。虽没有使用任何辅助工具，但也丝毫没有影响到胎纹形状的完美。如果说中间3条排水沟是靠着模糊的印记雕刻而成，那现在的花纹就完全是靠着师傅的经验来做。看似毫无章法的乱割一通，可每一次又都是那么的精准无比，花纹的形状就仿佛早已刻在了他的手中，不多时便形成了一幅精美的画作。即便是花纹之间的小细节都不曾放过，毕竟这是客户要求的独家定制，所以不光样子要美，抓地力也得要做到顶级。经过20分钟的精雕细琢后，此时轮胎就像刚从流水线下来的一样。但是到了现在还并不算完成，它还要被放在另一个区域进行精细的清洗。虽然世人皆知它是翻新的轮胎，但也要赋予它一个全新的生命。只见师傅拿起了一把刷子，毛刷的触感精准而柔软，仿佛在为轮胎表面做着精细的按摩。不仅每一条排水沟都要经过精细的照顾，每一个胎纹也必须都被刷得焕然一新。这个过程不仅是为了提高外观，也是为了确保轮胎的性能。更关键的是里面不能留下任何残渣，毕竟外观和成色将直接影响轮胎的定价高低。因此师傅自然要在表面处理上多费一番时间，用刷子沾一沾82年的肥皂，就能为轮胎洗去98年的污尘。这样有功德的事情，师傅也自然乐了，并且还连续进行了3次清洗，确保轮胎表面没有任何污渍或残留。每一次清洗都如同为轮胎洗去了岁月的痕迹，将它带回了青春的状态。清洗后的轮胎表面干净如新，散发出的光泽也如同获得了新生。之后师傅又拿出了纸胶带，巧妙地将轮胎缠绕其中，仿佛是在为轮胎穿上一件新衣，最后再为它贴上象征身份的商标和条形码标签。至此，一条经过精心呵护的翻新轮胎就这样完成了它的重生。等待8字比命硬的车主在中午的时候将它买走，毕竟这样的轮胎早晚比中午更容易去到目的。